我叫夏丽，我们公司现在主要做的比赛嘛，就是越野东海了。我们2018年开始，今年原来是应该是第五届了，因为疫情的原因嘛，就延期到明年了。第五届今年我们前期报名是非常好的，一个礼拜之间嘛，我们基本上报满了1500个人了。大家没法 copy 的就是说是，就是穿越一整座岛屿，从我们舟山本岛的最西面穿到我们最东面，就到终点，就是你今天拍的罗汉岛。就是2018年我们想的时候，就是想做这个100公里。就想做这个穿越，之所以做的65公里和原来的35公里、40公里，全部是为这个服务的。那时候呢，已经慢慢的开始，我们政府开始建设那个绿道了，就在原来古道的基础上做的越道。我们今天跑的有一段还是那种古道。舟山的文化，它是一个接待的文化，它是舶来的。原来的海上丝路，那沈家浜渔港嘛，就是它是接待渔船的。普陀山之后，它有一个进香的古道，就是也是接待的文化。那么又回到我们比赛了，我们比赛是2018年，我们觉得在舟山做一个越野赛事嘛。我觉得我们越舟山不能老是普陀山呀、海鲜呀，应该以另外一种面貌那展示给大家看嘛。舟山是一个群岛的一个地级市了，普陀山这是非常有名，有东极岛，东海呢那个风光呢自然是非常好。然后沈家门呢是一个避风港，然后我们的那个海鲜也是非常好，我们全国最大的海鲜那个集散地了，市集就是在我们舟山。所以说我们想做越野赛的目的，就是我们还想跟大家讲，我舟山除了海之外了，我们还有山呢，是一个很开阔的，可跑性非常强的，土路是非常柔软的，基本上都是这样的路面的，是非常好的一个赛道。接触越野赛还是蛮早的，2010年左右就开始参加了，当时呢也是以徒步为主的。跑步这个运动它真的会上瘾的，这个很明显，你付出多少它就会有多少进步。当时是这样子的，就因为华珍给了这个方案之后，给的时间我们也今年准备的不是很早，就有点仓促。然后我当时熬了2个晚上，就突然有一天晚上就是非常有感觉，当时是把手稿啊什么都给画了出来，画完之后第二天就来公司，以那个手稿为基础，做了其他剩余的物料。然后手稿的内容呢，其实就是奖牌，主要是以舟山的这个名字做了一个意象，把山放在了舟的上面，然后以当地的一个白龙记为主题，画了一条白龙加在了上面，有灯塔，然后有就是那个寺庙像神社一样那个门的那个建筑的简化，在那个元素放在上面。奖牌当时做的这个主视觉有点偏插画，所以做其他设计物料的时候其实是比较头疼的。然后最终就想办了，用最初的手稿的草稿，也就是偏铅笔线的那个草稿，先是把手稿截取了部分的片段，然后做了一些纹理效果，最终就用这些素材做了一个物料。我们做的一些物料的部分的物料，然后那边是奖牌，然后那个是口罩，然后这个是完赛服，然后那个是拱门。这次做这个物料主要还是因为也是第二次做，就没太多经验，然后也比较年轻，再给我一次机会的话，就我还是会好好做的，尽量避免那些问题和错误。
就今天我们是越野的训练营，然后我们会穿这个热热身啊，如果提前练练适应一下这边，可以穿这个鞋稍微跑一跑。我的感受，这个鞋的前后落差是6到8，但是呢我觉得这个鞋反而更适合有点基础的人用，就是你懂得控制你脚踝的力量，懂得你的足弓高低，懂得你控制你的跑法的人去用，因为这个鞋后跟还是偏软。虽然它这里加了 TPU 的这个环抱式的这个支撑了，后跟我感觉我踩下去不是特别稳，但是如果你是前掌跑法的人，或者是你想调整前掌跑法的人，哎，这个就你只用前掌落地，这个鞋没问题，它前面的这个厚度还有包括它的这个材料我觉得都是够的。然后鞋楦的话，我觉得我脚太宽了，不太适合我，它适合正常脚，比较轻便吧，稍微练一练热热身，穿这个鞋平时跑一跑还行。它依旧是这个材料太软了，如果它再硬一点，再把它这个脚感和这种所谓想要那种澎湃的推动力也提供到这个鞋子里面，还是不错的。五代我觉得已经跟一代相比已经很不一样了，还是进化了不少的，简约了。好的东西到最后就是 less is more， 这个东西就是它越来越简约，就是一体式的这个鞋面了，编织它的密度啊什么区分的都比以前多了，后跟它 TPU 也没有那么大一块了。大家如果还记得一代的话，它后面一个三角形，完全是会影响这个跑步的体验，那这个就不会了。其实我觉得匹克给我最大的感觉还是它的中底嘛，那这次的中底升级到了最新的一代以后，它的重量有减轻的，最直观的感受就是我穿到脚上以后，它的鞋身和这个鞋中底的配比的感觉会没那么坠，因为它的鞋面也是这种编织的鞋面嘛，但它的中底太软了，这个是一个就我觉得是一个喜好问题吧，因为它毕竟不是一个专业的跑鞋，就是一个休闲跑鞋，适合跑步前这种正儿八经的训练之前的一个热身，和你跑完你想要脚稍微舒服一点，做一个放松活动可以穿。那其次呢，这双鞋子的鞋面啊，我觉得是首先是编织分了一点点的区块，舒适度是有保证的。我是一个窄脚，这个穿到里面的时候基本可以抠住一整个手指啊，整个鞋面。好处是可以放松一点啊，整双鞋子的前掌没有什么调节的空间啊，它比较宽，也没有鞋带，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在中足这边会稍微好一点，就算你不把鞋带系紧，它整个鞋舌的包裹也能够贴在你的脚背上面。其实这是第二次来越野跑，之前一次是跟很多 UP 主一起，那这一次其实他们都因为各种原因没有来，最大的感受就是我获得了越野跑的成就感嘛。那这一次其实跟上一次最大不一样就是地理位置有大的变化，上一次是在山区里面，这一次是一个临海的一个岛，人文气息非常浓厚，什么路段都有，石子路，然后泥土路，然后树叶铺满的路，这个铺装路啊，海边的路，然后周边也有一些民宅，还有一些寺庙，很丰富很全面，就是让人会感觉到有城市生活里完全接触不到那个部分，就是这种赛道对我来说很难，但是周边的风景会让我坚持一直这么跑下去。首先是启发点的这个风景真的特别好，一眼就能望到舟山城市的一些面貌，然后又没有雾，然后还能看到远处的海，给人的心情就非常好。其次是今天赛道设计的或者说挑选的路段是偏向于一半山路一半就是铺装路面的，所以对于大部分跑的越野次数比较少的朋友来说是有一定可跑性的，也不会太累。虽然今天人没办法来特别多，但是现场的氛围还是布置的蛮好的。国内的比赛我也去了两三个了，大部分还是泥土路石头路多，那今天确实是感觉这个路段选的好，这个我相信也是
花针啊，跟这个这边的灯鞋磨了很久，磨出来一条路线。它对我们其实啊，对这种入门门槛比较低的人来说是很好的，很可能因此爱上越野跑，然后说明年我再来，我还要看看这个风景。两年其实一直就是半封闭这样的状态，也一直没有办法去外面玩更多别的东西啊，钓鱼算吧，跟我的表哥钓了那么几次鱼啊。学校里面有一些新起的一些飞盘社，对我来讲我觉得还是越野跑比较好玩，甚至我想去体验露营和类似于徒步这样的一些项目，我觉得也会比较有意思，就是类似于这种环境我觉得氛围就会很好。我不知道大家听不听得到这个雨声，就给人一种很静谧的感觉，特别是在这种乡村里面。我最近接触的就是露营，可以去大自然，跟自然很亲近，获得一个不曾有的感觉，就是找一种反差感嘛。越野跑对我来说，我觉得就是旅游跟运动可以结合起来，就觉得非常值。跟露营又不一样，露营它并不能够让我在身体上或者身心上获得一种锻炼，它只是要放松舒缓。然后户外运动代替我生活当中的一些部分的话，我觉得是偏向于娱乐的部分，比方会消遣时间去刷短视频啊，一刷刷停不下来，包括打游戏或者是别的一些事情。那我觉得如果来一场户外运动，包括跑步啊，什么都可以去把这个时间给填充掉，我觉得会让我更充实一点。其实我觉得在大多数的都市生活当中，户外运动会有点难权衡吧，一是你找不到一个让你很舒服的地方，还有一个是你要花很多的时间投入到这个地方去，比方你一周六天，你只有一天休，你一整天都会花在这个时间上面，那但是你不知道会不会有一些突发情况，就是时间上的一个考量，我觉得可能会是大家比较偶尔会遇到的一个情况吧。我今天基本上没怎么开手机，就你可以三个小时、四个小时、两个小时没看手机，然后你就呼吸着最新鲜的空气。跑马拉松呢，我们也没那个条件，经常就是报名报不上，或者是说太距离太长，我们也跑不了，或者说就在城市里面空气也不好，噪音也很多。所以我觉得在越野跑里面，就是你所有你想要的，人类想要的一切基本都有啊。实际上人应该是跟大自然在一起多一点，城市应该是特定环境，但现在是城市是特定的，大自然是特定环境了。就户外运动它其实分开的，户外像我们这种自然的是偏户外自然运动，人本来就是在大自然中光着脚去走路，对吧？所有现在的球鞋中底它只是模仿泥土的感受，我们在大自然中跑步啊，或者是赤脚怎么样，泥土跟人的脚发生的那个缓冲是人类多少年来这个迭代或者进化也好，它最自然的那个东西。因为我现在跑多了，我小腿和大腿很少用力了，以前是跑完大腿小腿会抽筋，我这次跑完其实一点都不累，走完嘛，或者说走完一点都不累，因为我现在学会用这个髋发力了。所以你会发现你跑越野跑跑多了，你的动态模式，你的运动模式也会更自然。越野跑我觉得还是那个修禅修的那种感觉多一点，一个人在大自然里面自己跟大自然对话，自己跟自己对话，这个会多一点，非常专业的那种禅修，我觉得那个不太有人接触得到。但是你如果运动啊，你跑步啊，特别是在山里跑步的时候，你可能更会更快的进入到那个定境，然后你会感觉到人和自然哎呦在对话，你的内心可以安静下来，